今天晚上呢，我们从二十一的第四段啊，摩西和米利暗的颂歌。啊，因为经过了五个月了哈，有的弟兄姊妹早就忘掉了。上一次啊，我们最后谈到的是出埃及记的十四章啊。现在我们把上一次最后的这一段啊，再看一下出埃及记十四章二十七节。找细菌你找去的摩西就向海伸杖，到了天一样海水仍旧复原。埃及人避水逃跑的时候，耶和华把他们推翻在海中。二十八节，水就回流淹没了车辆和马兵。那些跟着以色列人下海，法老的全军连一个也没有剩下。二十九，以色列人却在海中走干去，水在他们左右做了墙垣。三十九，当日耶和华这样拯救以色列人脱离埃及人的手。以色列人看见埃及人的死尸都在海边了。三十一，以色列人看见耶和华向埃及人所行的大事，就敬畏耶和华，又信服他和他的仆人摩西。这是我们上一次所谈的以色列百姓过红海。过红海是一件大神迹，当日经历这个红海神迹的每一个以色列人，他们都非常的感动，因为他们亲眼看到埃及最精良的那些骑兵队都全部被淹没在红海中。而且他们又看到很多埃及人的尸首都漂浮在海岸海边。因为这件大神迹，所以他们非常的敬畏神，又信服摩西所讲的一切的话。这个是上一次我们谈的最后。那么十五章开始啊，就是他们过红海之后，因为他们在信仰上有一个很大的体验，体会到神的大能，也感受到神的大慈爱，亲眼看到埃及人最强盛的那些军队全部被淹没在红海，所以全体以色列人非常感动，因此摩西就做了这一首歌来赞美神。好，现在我们先看诗篇一百零六篇，这一首圣经。诗篇一百零六篇，十一节，甲十二节。诗篇一百零六篇的十一节。作诗的人呢，他想到这件大神迹，又复述了一遍：水淹没他们的敌人，没有一个存留。十二，那时他们才信了他的话，歌唱赞美他。作诗的人呢，在提到这个摩西带领以色列百姓过红海这件大神迹，他复述了一遍，因为这一件事，他们才信了他的话，
在这之前呢、对神的话有一点半信半疑，有些人呢甚至存着不信的恶心，也不能够完全顺服神仆人摩西。自从这一件大神迹之后，十二节说，那时他们才信了他的话，来歌唱赞美他。好，那么出埃及记的十五章，就是摩西，他做了诗歌，跟以色列百姓一起来赞美神。这是过红海之后，百姓所表现的。那过红海，上一次我们有谈到，是预表今天的新约的洗礼啊，洗礼。过红海就是洗礼。啊，新约了吼，啊，有真多些人进来，有感动，啊，所以就开始了唱歌赞美神。啊，我想着伊那时代吼，我们小时候。那些初信的弟兄姐妹大概都很喜欢唱诗，所以为什么我们以前的那个诗颂的日期定在星期五晚上，为什么现在都改了，都改了，因为大家时间比较忙，平常不能来教会听到，所以就改变，把它唱诗祷告会改成礼拜一，或者是礼拜三，或者是礼拜二，大概礼拜五啊都是崇拜聚会、讲道聚会。以前不是，所有的唱诗祷告会全体都定在星期五晚上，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传道的很少，啊，很少。我常常说，要看传道，比看天使更难，因为每一次祷告大概都有天使显现，但是你看他们都爱半年，有当时不能过月再跟看一下团队，啊，你看天使下定。所以呢，因为传道的很少啊。所以大概啊，把这个礼拜五啊，都定为唱诗祷告会，啊，到后来才改变，因为现在这个社会不同，啊，所以现在的唱诗祷告啊，都不在礼拜五晚上啊，大部分已经改了，啊，这个是它有一个历史背景，所以以前的弟兄姐妹啊。对这个唱诗祷告啊非常看重。我们知道我们这耶稣教会，我们崇拜时间呢，有三个很重要的项目，一个是唱诗，一个是祷告，一个是讲道，这三类啊，甘多清晰以动吉祥。那这三样里面呢，你看那个唱诗啊，占的比例也相当高。我们聚会前十分钟、十五分钟就开始唱诗了，啊，夜诗。好，那一聚会开始也开始唱诗，聚会完了又唱诗，祷告完了又唱副歌，啊，有些呢还是留下了诗班练习，啊，所以唱诗啊，确实在我们教会的崇拜聚会里面。这个三大主要的内容里面占了重要的地方，可是现在呢，已经有许多弟兄姐妹啊，因为工作的关系呢，所以唱诗祷告会啊，很少参加。其实以前还是非常看重，这是受洗之后最看重的一项。那以前我们的弟兄姐妹啊。大部分是没有受什么教育，所以呢，唱诗都必须那个带领唱诗的人来教，包括干
西的赣西。我第一次当医疗干部员，余疗，现在叫做六合啊，六合家会。我六十年前啊，去医疗干部员哦，迄阵规间医疗干部员，捌医疗大概是一个干部员上济啦，一两个啦。所以啊，我初中去医学干部医疗啊，做团多的时阵。就是时间写给我爸，写给我爸，爱家己写，啊，一句一句来改，一句一句，就改讲一句安怎念，啊，了后才唱完一段，完了一句一句唱完一段。古早咧，传统正吼，你教唱诗啊，敢若像教迄个幼稚班，幼稚班，啊，即摆教了后吼。差不多啊，啊，即个就安尼，一句来应该七年以下，甲差掉，哦，大家你，我大家记袂记，啊，每一句吼，一节一句，啊个差，两个字差掉，啊，到尾就拢糊掉，啊，很暗记，所以古早个字字话啊，大概拢，那下到现在是拢会记，啊，不然你去伫需要教过啊，甲伊讲一首。我愿交托，我愿交托，我的担担，我愿交托，我的忧虑，我愿交托，一切交托。哎，啊，有一个老姊妹吼，就是你甲我问啊，阿弟侬，哎，迄个你古早甲我讲的信息，奈无去啊？无去啊？我冇找到，我连交托。我比你简单一条啊，啊才是无情的。哇，伊个真侪老人就爱情，啊伊拢爱暗地的。啊，一讲我讲啊，死人讲改无情，我讲唔知个，迄个该死的人讲改条件的，啊伊生活又简单，啊意思又好，啊大家拢爱暗地啦，啊自然改掉。啊，我这里是在讲以前呐、啊，我们的唱诗祷告会。都非常的看重唱诗，而且、啊、那些不认识字的，尤其老人家，最喜欢唱诗祷告会，因为哈、哦、诗歌最能感动人，所以你看我们第一段的第二条啊，第一条说我们受洗之后，当常常用诗歌赞美神，哥罗西书三章十六节。有一句话说：“心被恩感，心比应干多所出。”心里面被神的恩典感动，来赞美神。啊，其实啊，唱诗就是要从心里被神的恩典感动，唱出来的诗歌啊，真的会感动人，也会感动自己，当然更能感动神。啊，所以。我回想五六十年前那个时候的弟兄姐妹看重诗歌的情形跟现在不太一样，因为我们现在是比较重视这个大型的合唱唱诗班，可是那个时候是比较重视个人个人学习赞美诗尤其受洗之后这个诗歌是这么非常重要的一环。因为以前的传道人很少所以大家以这个诗歌来敬拜神，所以希伯来书十三章十五节说：“颂赞是祭，颂赞不论是献祭是祭品，是献祭的。”古代以色列百姓他们有五大祭献祭。修节的、受节的、平安节的、受罪节、受天节，献祭，因犯罪献受罪节，感动献感恩节、平安节，献祭。希伯来书十三章十五节说：“以颂赞为祭，喜快活乐，这是献祭的祭酒，献祭。”而且这个祭呢，比什么祭都重要。
诗篇六十九篇，诗篇满十九篇，三十节，诗篇六十九篇三十节，三十节。我要以诗歌赞美神的名，以感谢称他为大，三十一节。这便叫耶和华喜悦，圣师献牛，或是献有角有蹄的公牛。我们知道以前的献祭呢，最重的祭物像盖章、像盖裤，这祭物就是有角有蹄的公牛。一节的献祭啊，经过多少节的变呢？祭物相当于就是干牛。那么这里啊，就说我用心来唱歌赞美神，比献公牛更蒙神的喜悦。所以你看这个诗歌赞美在圣经里面一直的教训我们是非常的重要。所以难怪摩西啊，在以色列百姓过了红海之后，在红海边。全体以色列人呢，因为亲眼看到神的拯救、神的慈爱，所以啊，大家一股热情啊，要来赞美神。那刚好这个摩西是一个诗人呢，会创作，他就做了这一首诗，来大大的带领百姓一起来歌颂赞美神。我两个老人啊，看高高山，看高高山。我们家老家教会有一个信叫做看病啊。我那个时候当传道的，我找教会做传道，已经被走了，八十多岁。他躺在那个鹿港教会旧会堂的底下最后面那个房间。母亲母亲他们这个亲家我帮母亲住所以有当时也没在本来我家他们我们就带他去洗手间因为我刚刚那个洗手间的是后背上后面他就要通过衣裤的一个房间把带过去就请你一起去站一洗我家那三天家难在天，安尼地去，你差不多哦，那一千千是多难，拢是个千四啊。以前是七十四岁，这样改做我差不多敢讲，改做一百八十八。啊，这四哦，我大概经过一年次哦，拢听得去。我家难在天，大概是老难了哦，无啥困难啦，他就是讲。快当应该来听你的话，我讲一处做两天，我干那在天啊，这个确实是啊，去个五度等级一季啊啊。那这个看表哦，就处于南方，老人阿不大声，每次在这样聚会哦，他过早我输钱的哦，按人去关班输钱的啊，一笔带你啊，输钱哦。看板啊，动作看板啊，来弹出来，伊就开始唱啊，伊就开始唱啊，特首甲看对这首会好啊，不管你唱第几首啦，伊就是这首歌，将咱在这就甲看过去安尼，啊看过去啊，无唱啊，大家对着伊唱啊，啊伊会倒的，咱袂爱倒的，伊倒的我先，我倒袂好势，啊伊来唱我欢喜啊，快乐啊，啊大家唱唱咧，啊搁看搁转来，看过啊，你嘛再是唱咧，管唱唱再欢喜。在我都等不起了，啊，弟弟真爱唱这首，啊，真感动，他很感动，所以我们说唱诗啊，要由心里感动，唱出来的也会感动人，能感动人就能感动神吧，这是一定的，所以摩西在以色列百姓过了红海之后，唱诗赞美神，那这么呢？看这一首诗，看这一首诗的那个题目了哈。
那是第一层，第一层应该是地国嘛，题目。第一节，那时摩西和以色列人向耶和华唱歌说，我要向耶和华歌唱，因他大大战胜，将马和骑马的投在海中。啊，这首诗的主题哦，应该是第一章。啊，第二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我的诗歌也成了我的拯救，就是我的神，我要赞美他，是我父亲的神，我要尊崇他。这个第一章这个我最后。啊，我们很多写文章的啦，或者是祷告的人呢，时常引用这一节圣经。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是我的拯救，是我的神。这节圣经确实很好。所以后来啊，诗篇的作者哦，又把它引用了。我们看诗篇118篇。几篇就把它变成找细的十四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他成了我的拯救。这个呢就是某些习惯这个感叹啊，几篇的作家不再将某些说起来这个不敢应用。后来啊，以赛亚先知也引用了，我们看12章，以赛亚书12章第二节，以赛亚书怎么经第一章12章第二节，看哪，神是我的拯救，我要依靠他，并不惧怕。再来，因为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这个也是应用摩西的习惯出来，所以你看摩西所做的这篇诗歌，尤其是第二节这一句话，确实是很感动的。以后的诗人呢、先知呢，都不断的在引用这一句话。那我们现在很多写文章的人呢，也许在世面中的很多弟兄姐妹，很喜欢看解释这一节圣经，因为神确实是我们的力量。我们的诗歌，我们的拯救，也是我的神，我父亲的神啊。所以，摩西啊，在以色列民过了红海之后啊，做了这一首诗来赞美神。那么这个诗歌呢，唱完了，你立案的立案，就是摩西阿姐啊，立案，伊就去复官。来电和，就是附和。那这个副歌呢，就是15章20节，按这个签号的。15章20节，亚伦的姐姐，女先知女利暗，手里拿着鼓，众妇女也跟她出去拿鼓跳舞。21节。你立案应声说，你们要歌颂耶和华，因他大大战胜，将马和骑马的投在海中。这句话就是副歌了，这首摩西歌来的副歌啊，副歌应该是最重要的。所以你看我们每一次祷告完了啊，就要唱副歌。为什么唱副歌？因为副歌啊，就是把这一首诗的精华都放在里面来了。所以摩西跟以色列百姓唱这一首诗的时候，米利暗跟众妇女啊，就拿鼓跳舞来应和，说你们要歌颂耶和华，因为他大大战胜，将马和骑马的投在海中。啊，这个就是副歌。副歌就好像我们今天呢，唱诗有副歌一样的道理，是最重要的，一句内容啊，这个副歌了。那谈到民意案呢，这个他刚刚谈这个二十节的话，
说亚伦的姐姐女先知米利亚，女先知，这是圣经内底吼第一遍提到女先知。我不知道当时的米利亚是不是也会说预言，但是这个女先知吼，可能是当时的一个女中妇女当中最代表性的人物，也透过这个米利亚呢来带领众妇女。那米利亚当时因为女先知嘛，是不是带领很多妇女啊拿鼓跳舞，怕过跳舞追俄罗斯。那今晚吼，去呼唤舞的，他们看你这个怕过跳舞。不过吼，我在退休的时候，还没退休之前呢，我去过非洲，去五个国家。其中有两个国家，一个叫肯尼亚，一个叫加纳。我在那边呢，很多教会有参加聚会，我就发现了他们呢，真的像你一样一样，拿鼓和打鼓跳舞赞美神。反正我同那代表看，我当然很欢喜。我跟英国的传道坐第一排，他就开始跳舞了。哎，爱跳戏的文件，啊，他们在开始聚会，啊，那个跳舞去逛哦，那是因为主要的都有哦，哦，那不会的，不可能一下子就唱开始聚会没有，一定要唱诗、跳舞、打鼓，反正跳啊欢喜啊，这就到底啊。那我们去的时候啊，我看见那个跳舞哈。第一班跳舞的就是老姐妹、老姐妹，她们从位置上站起来，然后绕场地走，就从这个楼安尼跳啦，安尼跳安尼跳，哎，不是真歹看，是安尼，所以我是了解，我讲咧，两只脚甲两只手咧比安尼尔啦，安尼哪行哪行安尼，安尼真严。啊，这个第二班的第二班，这个青年的辅助，哦，第一班是老姐妹，啊，第二班是年轻的妇女，就开始往这个路线呢，去跳起来，慢慢啊跳呢，啊，第三班呢，就是十个，哇，十个人嘛起来跳，哇，安尼三个人，三三两两啊，安尼去。我觉得到底你的心里是经验理解啊，最好就是音啊，小朋友拿起来跳啊，我看广红姐干的都打扮都一样的，都是老人家先。哎呀，这什么？为什么不是小朋友先？为什么都是老人家先？我想应该是跟这个米利亚有关系吧。哦，当时啊，来带领众妇女打鼓跳舞的就是米利亚，啊，米利亚哦，哎，摩西都八十岁啊，阿伦八十三岁，啊，米利亚哦，上少嘛八九十岁啊，哦，因为米利亚呢，把摩西，用在土场箱里面放水漂，然后漂到埃及的公主旁边。所以这个时候比利亚已经很大了，大概应该说就毛加十岁啊，七岁。所以吼，我猜想，米利亚应该八九十岁了，他会高长腿坐椅。啊，高长腿坐椅嘛，带领众妇女打鼓跳舞来赞美神。啊，我伫非洲看到的吼，伊就是安尼，就是老姐妹挂班。啊，老姐妹第一班开始跳，然后全体都跳。啊，英国的那个时传道，你敢讲那陈长老，你跟他们跳，跟他们转一圈吧。我说你为什么不转？你为什么跳？他说我不会呀、啊。我说你都不会了，我怎么会？啊，你是年轻人了，都不会啊。啊，处理处理，啊，那规天教的哦。无一个无
天跟他问的人有交流，他出去跳舞，泰国跳舞啊，啊泰国不是印度较出名，我甲看吼，我去印度教会吼，就主有这个大鼓打，那个打鼓的好像是指挥哦，他打下去了就开始唱，啊，他停了就停了，所以那个打鼓的好像是应该是指挥，所以当时摩西吼，因为带领百姓来唱诗。那众妇女啊，在女先知米利亚的带领之下，来应和来，哦，来唱诗，啊，跳舞，啊，打鼓来赞美神。这个十五章的二十节中，亚伦的姐姐女先知，这是太姐姐啦，直接进前我都先知，哦，啊，以后啊，都先知都进前啊，啊，比如讲史书记、诗经。记在底坡啦，啊，那个四世纪四章四节说，底坡啦也是女先知，那是女先知。那这个以赛亚书第八章哈，被记在以赛亚的太太，以赛亚的妻子，先天公一起女先知。所以吼，古约时代啊，甲看女先知也常常有出现，啊，应该是。妇女当中的领导者啊，领导者哈，所以以赛亚先知尼波啊，尼太太那是女先知啊，底波啦，四世也是女先知啊，还有好几个，那新约也是有，所以这个女先知啊，要说嘛，等于现在的女传道也差不多啊，虽然不多，但是有，我们现在的女传道也是不多。但是呢，还是有，就像我们台北教会的啊，方颖姐妹也是女传道啊，还有陈玉龙也是女传道一样的啊。好，那么这一首诗哈，这一首诗，一般哈会研究这个诗歌内容的，大概给它这样子分的。这里还有一节圣经哦，需要大家来看一看诗篇七十一篇啊，来看看诗篇七十一篇，诗篇七十一篇，二十二节，二十二节，七十一篇二十二节，我的神呐、啊！我要鼓瑟称赞你，称赞你的诚实。以色列的圣者，我要弹琴歌颂你。二十三节，我歌颂你的时候，我的嘴唇和你所救赎我的灵魂都必欢呼。这里说在你的谈到弹琴歌颂神，它的好处。说嘴唇和灵魂都欢呼，嘴唇是代表肉体，有对啊，灵魂当然是指灵魂了哈。所以唱诗有个好处啊，就是灵肉都高兴。所以希望我们大家也能够从摩西的诗歌跟米利暗的应和来看重啊诗歌的。演唱诗歌的赞美，因为我们这耶稣教会哈崇拜的三大内容里面，诗歌是占了非常重要的一环。所以你看保罗跟希拉，有一次在腓立比的监狱，被人家关起来，在半夜的时候，他们两个传道人呢，在监狱里面呢。圣经说唱诗赞美神，那唱诗赞美神的时候，唱啊唱啊，突然间呢、地大震动，监狱的门都打开了，众囚犯的锁链也脱落了，所以我们才说这个诗歌的力量可以使锁链脱落，使禁闭的囚犯能够门打开，这个很不简单哦。
所以有时候我们的内心啊，像被囚，悲伤啊，忧闷啊，很不高兴啊。但是诗歌一唱啊，就好像监狱的门打开了，监狱的门啊，我们心里的门被打开了，这个很重要。所以保罗跟希拉半夜唱诗赞美神，囚犯的锁链脱落，监狱的门打开，这要告诉我们，我们有时候被种种的锁链锁住了，也唯有借着诗歌才能够打开。所以，我们彰化教会有一个姐妹，她的先生啊，在八七水灾的时候离世了，八七水灾。被水冲走了，留了五个孩子，结果因啊两岁、四岁、六岁、八岁、十岁，真就老腿啊，一干一干，老五个囝，一直的以泪洗脸啊，真悲伤。直到有一天呢、啊，有一个传道人，安息日的领会，唱了一首诗，就是今麦133首。天地万物都改变，耶稣不改变。亲戚朋友都离开，耶稣不离开。这句哦，就是唱这首诗啊，尤其迄个副歌吼，唱完真感动，安目屎直流啊，安流来吼，心情开开，对你开始啊，骨头就刚强，又刚强起来。要不然吼，整个月啊，就是天天啊流泪的。因为丈夫留下这五个孩子怎么办？那现在感谢主了，他的孩子都已经五六十岁了，他已经80多了，将近90了吧，还在啊，他为什么能够解开？就是因为这一首诗哦，所以我讲做诗人真牛呢，咱这个赞美诗哦，有当时啊，咱若无用感情唱吼，那就无啥物啦。但是当你遇到患难的时候，遇到试炼的时候，有时候诗歌的一句话就感动人了。所以这个133首啊，现在今在以后应在耶稣无改变，兄弟姊妹朋友亲情有时会离开，耶稣无离开，耶稣无改变，耶稣无改变，耶稣无离开，就是这一句这么一首诗啊，就令他感动了。那感动呢，诗歌也是他的力量。所以刚刚我们说15章的2节啊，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是我的拯救，没有错啊。神是我的诗歌，我的力量，那咱咧唱诗吼，得到力量，得到拯救，确实有真侪人啊，就有这款体验啊。所以我们接着摩西米利安的颂歌啊来。了解啊，今天我们教会里面的诗歌赞美啊，确实非常的重要。也是每一个选民呢、得到拯救之后，应该常常有的属灵表现。好，那么这个诗歌，请看第二段哈、在第二段歌词的内容。刚刚我有说第一节就是题目了，题目，诗歌题目，神大大战胜，将马和骑马的投在海中，这就是这些些的题目。啊，古早咱有一个团队，我们有一位传道啊，很喜欢用诗歌的题目，用诗歌的题目做讲题来讲。这个团队真牛了，我以前因这有准备啊，无准备我唔知啦。他就上台啊，然后就问弟兄姐妹哦，兄弟姐妹，恁今仔要听什么道理啊？真卡人来晓得，讲啊，这事啊，你讲啥，我都听啥啦。无咯，恁要听啥，我都讲啥。真卡人来遐讲要听啥啦。讲就是无啦，你说什么我们就听什么，没事没事，看你要听什么我就讲什么。
啊，拄啊拄来，拄打顶门呢，啊，我亲自看到，伫遐伫门伫门，啊门啊到尾啊，啊伊都唔开始聚会了，伊就讲门看恁要听啥，意思讲啊恁要食啥，要食面啊，要食饭啦，啊你唔讲我要安怎煮，讲嘛有理啦，哦，啊信教是讲你煮啥物，我食啥物啊，啊无啊多，到尾啊都兄弟姊妹都讲。啊无吼，第几首迄个题目啦，好无？哦，啊伊就看讲，哦，即摆讲是亲爱耶稣还好，啊就叫深爱耶稣就开始讲啊，有够牛的，啊，我也有传到遐牛的，啊，这个你唔在知无？就蔡永辉啦，蔡永辉之事吼，就是安尼伫台顶问，看恁要听啥物啊？随在恁呢，啊，临课不倒的咧，哦。啊，古早这个诗哈，我们的赞美诗啊，不管是题目或者是内容啊，都是很重要的，我们赞美神的一个主题的。所以摩西哈，摩西这一首诗啊，第一节就是题目。那诗歌里面呢，从第二节开始哈，一直到十八节，这是诗歌的内容。一般认为是分成两段啊，第二节跟十三节第一段，这个第一段呢是讲神现在的救恩，这阵的救恩呢。第二段十四节到十八节是讲神将来的救恩，啊，这个第一段各分作三节，那像我们的赞美诗啊，也是有分几节嘛。这分作三节，第一段有三节。第一节呢，强调的是神是战士，行是箭术。第二节六节到十节，神施展大能，显出他的荣耀来。第三节呢，神是至圣至洁，无可比拟，是可颂可贵的啊，这是第三节。啊，这个第二段哦，嘛是分作三节的，十四节到十六节，外邦的仇敌啊，因为神来降服了。啊，十七节呢，选民到应许的迦南美地。第三节就是十八节，神必作王直到永远，就是结论了啊。然后呢，众妇女和米利暗，在每一节之后。用二十一节当作副歌来配合，来复合了哦，来完成这一首诗的全部啊，所以我们看以色列百姓呢过了红海，最重要的这一件事啊，就是唱歌赞美神啊，所以我们今天呢一样的道理，受洗之后哈，很多人呐都很喜欢唱诗。我们再回想一下，那古早吼信主的人啊，亲信主了吼，上爱就唱诗，不是听到哦，上爱就唱诗。所以古时候我们这些老人家吼，大概都把诗歌背起来，习惯暗记。我刚刚说了，我第一次到医疗教会啊，就写赞美诗，写乌邦感感，一世人拢会记得。哦，就是眼团都会妈妈。哦，以后人拄到我就讲，这首是走对倒去啦。伊首古早是185首，我愿交托，我愿交托，啊无去啦，真正我无去。啊，所以你编新诗吼，有当时啊，啊小考虑这老人吼，啊以前的诗唔能共改啊，无去。啊，那像我今仔日，日本一个。兄弟传一首诗给我，啊，我想想，这首诗哪能行，搁无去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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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是无？这首哪行无去的款？啊，唔知是版权的关系，唔是？啊，有古早有真侪好的诗哦，啊，改无去，啊，有真侪老人会暗记咧，暗记啊，什么说无通啊唱哦，所以我们今天晚上讲这个十五章啊，主要是强调诗歌的重要。我们要用心
存感恩的心来唱诗，那么唱出的诗歌呢，你自己会感动，神也因此受感动。这是很多弟兄姊妹啊，活活的见证。感谢主。那我们晚上啊，就讲到这里。